这里是北海道的里文岛。里文岛位于稚内市往西约60公里，是日本海上最北的离岛。在这里可以清晰地遥望离它不远的利尻岛。从春天到夏天，这里约有300多种高山植物的花朵怒放，所以里文岛又被称为花之福岛。跟着我一起来欣赏一下这美丽的海岛。这个民宿还不错，早晨免费的送我们去码头。昨天游览了利尻岛，今天准备坐船去它旁边的里文岛。小帅哥，一早民宿用车把我们送到了码头。先到码头买个票吧。其实利尻岛的2个码头都有船前往里文岛，但是时间不一样。这是从利尻岛去里文岛的，一大早只有这个渊博港有去里文岛，所以这个船还是很舒服的。没想到2个岛之间的交通船这么豪华。先直接去外面的甲板看一看。到甲板也没有来得及登这个码头叫渊博港，我们住的那个码头叫踏行港。2个码头开车也就10来分钟。这个利尻岛和里文岛挨得比较近，所以通常游客都会把2个岛连起来一起玩。而且稚内到这2个岛都有船，2个岛之间也有船。这个是大鸟，利尻岛去里文岛的船。这个船还不错，现在离开了利尻岛了。今天的天气明显比昨天好很多，看看蓝天白云，大海也是非常的湛蓝湛蓝的。在船上可以近距离的清晰的看到利尻岛的山尖露出来了。简单看一看这座船舱，船舱内非常高档的一座游船，还有免费的专门供老幼病残的小房间。这个船票不贵，50多。这个船票是，我想以前是50。现在可以清楚地看到利尻岛的形状，所以叫海上富士山。飞翔的海鸟。大约半个小时，船来到了里文岛。里文岛的景点2端，一个是海角，一个是这边。如果一早到，可以玩1日游。这是岛上的主要景点，都在2头。一个巴士表，考虑能不能坐巴士。还真不方便，别说。我们遇到一个上海的小姑娘。搭他一段车吧，因为公交车刚走一半。很凑巧，昨晚和我们住在同一个民宿的上海小姑娘，是和当地的朋友自驾过来的。她很热情地邀请2个大姐和我搭他们一段车。这个利尻岛和里文岛确实自驾非常方便，而且自驾车都是可以搭上船的。哇，这个环岛路好漂亮！我们第一个停靠的点是这个曾经拍过一个电影。这个电影是一个小学为中心，就是前面这个小建筑，这个就是电影的拍摄中心。小学校背景就是这个利尻岛上的这个富士山。这个公园叫北之金丝雀公园，当时的一部电影就在这里拍摄的。秋千。这个小秋千是当时一个小学校为背景的一个电影，当时拍电影的场景吧。今天的天气非常晴朗，哇，真是太美了。从这里可以清楚地欣赏到远处利尻岛上的利尻峰。这形状确实像海上的富士山。
在这里拍了拍照，继续沿着海滨路往前走。这是里文岛最南端，我们来到了里文岛最南端的一个观景点。这里的海水非常的蓝，这里面就不让进了。这算是里文岛的最南端，也是海非常的蓝。在里文岛的南部有几条非常著名的徒步道路，如果不徒步，开车也可以去几个不错的观景点。我们现在来到的是桃台猫台的观景台，旁边一个小山坡，山坡上是个观景台。里文岛上很多地方风都非常的大，我们到山坡上的观景台看一眼。左边露出的是猫台，桃台猫台，这个地方就适合开车过来拍拍照。桃台猫台展望台，这个像桃子一样的大岩石就是桃台。观景台上风非常的大，这一片海湾海水也是非常蓝，风实在是太大了，拍个照就走了。来里文岛我是一定要徒步的，所以我们让这个上海的小姑娘把我们送到南部的徒步点儿桃岩展望台，都可以走到，那从这可以走到码头。南部有好几个徒步线路，这几个徒步线路的起终点也都有公交车，只是班次比较少，没有人了都。最长的徒步线路只有5公里，而且两头都有公交车，但一定要计算好公交车的时间，最好从远端开始徒步，这样一旦赶不上车，也可以直接走去码头。现在开始徒步，这里可以说是世界最美的徒步线路之一吧。天气非常的好，气温也不高，20度左右，就是太阳比较晒。很多人来稚内都是打卡这里的最北点，其实这2个岛才是真正的核心景观。虽然这2个岛都可以开车上岛自驾，但我建议还是要留出一些徒步的时间，因为只有这种慢慢的徒步才能够体验这2个岛的真正精髓。这个里文岛的住宿选择感觉比里考岛更少一些，起码我们在稚内的这2天没有看到里文岛有便宜的住宿，可能是旺季吧。里考岛这2天我们也只找到1处便宜的住宿。我个人感觉这2个岛其实都值得住一下。好美啊！如果时间非常的紧张，其实这2个岛也可以玩一个1日游的，每个岛各玩半天，岛上都有半日游，把时间算好就可以。现在走到了桃岩的观景台，这个山顶视野比较开阔，这个就是桃岩展望台，右边的就是桃岩。刚才就在下面那个小的桃台猫台观景台看到的这个桃岩很大，海中央那块岩石就是猫台，整个视野非常漂亮。你看这风声，这有很多条道路，可以去原地登台的，走回码头的。最漂亮的是这边，这边是可以看到里考岛的，方向是走原地登台的。从这里往前走就是里文岛最美的徒步线路了，真是漂亮。
只是可惜风太大，没法飞无人机。这里从春季到夏季，有几百种高山植物的花朵怒放。李文岛就是以风光明媚的岛屿而驰名，漂亮，所以这里又叫花之福岛。还有红花啊，红色的。这里的大海的颜色都是梦幻的蓝色。从这个角度正好可以清楚地看到利考岛，在这里随便一拍都是非常美的明信片。这段徒步线路之旅真的是梦幻之旅，而且今天天气如此的给力，我们并没有走完全程，因为想利用下午的时间去岛的北部看一看。半天的时间坐公交车去岛的北部并不方便，可能赶不上末班车，所以打算去码头参加去岛的北部的半日游。因为南部这些徒步线路毕竟体验了一下，也要考虑到两个大姐的体力。